導言：有些東西是肉眼無法看到的，這些是靈魂的習慣，是我們私下做出的秘密決定。他們不會帶來立竿見影的成功或掌聲，但卻會在深層次上改變我們。今天我要告訴你7個無聲的誓言。7小步通往內心的大自由。不要說自己的壞話，我們就是自己的言語，尤其是我們對自己說的話。如果你一直告訴自己你很軟弱、很失敗或者不夠好，你的內心就會開始相信這些有毒的訊息。與其自我貶低，不如選擇自尊之路，學會看到自己的努力、自己的勝利，哪怕是最小的勝利，像對最親密的朋友一樣對自己說話。不要炫耀你的自我完善，真正的改變不需要見證。成長是一個發生在內心深處的過程，是一個沉靜的過程。當我們太急於向他人展示自己的成就時，就有可能把真誠的道路變成一場表演。讓你的力量保持沉默，讓你的榜樣為你說話，無需多言。不要向貪食屈服，飢餓不僅可能是身體上的，也可能是精神上的。有時我們試圖用過量的食物、娛樂或享樂來填補內心的空虛，但真正的飽腹感不是來自數量，而是來自深度。學會識別身體和心靈的真正需求。當你的靈魂說夠了，不要喋喋不休，多言會消散力量。不假思索的言語不僅貶低了語言，也貶低了信任。當我們不必要地談論他人或洩露他人的秘密時，我們就污染了周圍的信任空間。選擇沉默，言語不會改變任何事情。在需要說話的地方，選擇真實。讓你的話語少而精，不要關注未來。我們常常生活在如果的陰影中，失去了寶貴的當下。未來只是一種可能性，真正的生活就在此時此刻。你今天邁出的每一步，都是你明天的基石。不要害怕未來，留心今天的每一刻，它們蘊含着你所有的力量。不要忘記感恩。感恩是一門藝術，即使在平凡的事物中也能看到光明。寒冷天氣裡的一杯熱茶，朋友的微笑，窗外的一束陽光。當你學會對小事心存感激，你的心就會逐漸向大事敞開。感恩不僅僅是禮貌，它是一種睜開眼睛、敞開心扉的生活方式。不要讓抱怨給你的幸福蒙上陰影。抱怨是纏繞思想和靈魂的蜘蛛網，它們產生於對匱乏的關注，而不是對機遇的關注。當你想抱怨時，要學會抓住自己，用解決方案或感激之情取代抱怨。隨着時間的推移，你會感覺到自己沒有了這種負擔，呼吸也變得輕鬆了。幸福並不取決於環境，幸福來自內心。結論：7個誓言。守護你靈魂的7個無形衛士。你不必完美無缺，但每天你都可以選擇通往真我的道路。這條路能讓你的生活充滿意義、平靜和力量。記住，巨大的改變始於一個小小的決定。選擇權永遠掌握在你的手中。